模型装好以后，我们就开始装机床的下模。下模装好以后，这一个环是在最下面。装好了以后，把这个模型对准中心，对好以后，再把模型慢慢的向下摇动。摇动的时候，我们现在就是看看，就是模型是不是在中心，看这个四周的间隙是否相同。如果不相同的情况下，把这个下模移动，保证这个模型在这个孔的中心位置。